Hello everyone, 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. Today's story is about三只小猪长大后自己盖房独立生活。猪老大搭了一间稻草屋，猪老二盖了一间木头房子，猪老三垒了一栋石头房子。一天，饿狼吹倒了猪老大的茅草屋，饿狼又撞倒了老二的木头房子，饿狼最后追到了猪老三家门口。饿狼爬上房顶，想从烟囱里爬进房子。猪老三在烟囱下烧了一大锅开水，结果狼掉进锅里烫死了。盖独立稻木饿毛撞倒追烟囱狐假虎威。一天，老虎捉到了狐狸，想吃掉它。狐狸大叫：“你也不瞧瞧本大爷是谁？”我可是天地委派的万兽之王，要是你冒犯了我，就等于触怒了天地。你如果不相信，敢不敢跟在我后面到森林里走一趟？老虎一下子被狐狸说的话给迷惑了。老虎将信将疑地松开了锋利的爪子。于是，狐狸和老虎一前一后朝森林深处走去。所有的动物一看到它们，吓得拔腿就跑。老虎看到后非常害怕，也急忙逃跑了。狐狸不禁哈哈大笑，笨老虎，他们是因为怕你才逃走的呀。虎，虎，狐狸，狐狸，瞧。瞧，委派，委派，兽，兽，冒犯，冒犯，触怒，触怒。祸，
惑。小猫钓鱼。一天，小猫妙妙跟着妈妈去河边钓鱼。一只蝴蝶飞来了，小猫就去捉蝴蝶。蝴蝶飞走了，小猫空着手回到河边。一只蜻蜓飞过来了，小猫又去捉蜻蜓。蝴蝶也飞走了，小猫只好又空着手回来钓鱼。过了大半天，小猫妙妙一条鱼也没有钓到。猫妈妈已经钓了好多鱼，小猫又羡慕又着急。小猫问猫妈妈，我怎么没钓到鱼呢？猫妈妈说，你总是三心二意，怎么能钓到鱼呢？小猫开始一心一意地钓鱼，不久便钓上来一条大鱼。后来，小猫钓的鱼比猫妈妈还多呢。根。河钓捉蝴蝶蜻蜓者羡慕吗？乌鸦喝水。一只乌鸦口渴了，到处找水喝。忽然，乌鸦发现了一个瓶子，瓶子里有小半瓶水。可是，乌鸦把嘴伸进瓶里，根本就喝不到水。乌鸦想，用什么办法才能喝到水呢？这时，乌鸦发现地上有许多石子儿。乌鸦想，如果叼一些石子儿放到瓶里，水位不就升高了吗？于是，乌鸦捡起一块小石子，对准瓶口扔了下去。瓶子里的水却并没有多大变化。乌鸦又扔了一块小石子，瓶里的水果然高了一点。乌鸦捡起一块又一块小石子丢进瓶子，水位越来越高。最后，水瓶里的水上升到了瓶口，乌鸦终于喝到了水。乌鸦忽然停身雕弦准扔月生小蝌蚪找妈妈。春天来了，池塘里出现了一群小蝌蚪。
鸭妈妈正带着小鸭子在池塘里游泳。小蝌蚪们上前问道，鸭妈妈，您见过我们的妈妈吗？鸭妈妈亲切地说，见过，她有两只大眼睛，嘴巴又阔又大。小蝌蚪游呀游，看见一条金鱼，它有两只大眼睛，嘴巴又阔又大。小蝌蚪们喊道，妈妈，妈妈。金鱼笑着说，我不是你们的妈妈，你们的妈妈有四条腿，一只四条腿的乌龟在水里游着。小蝌蚪又喊，妈妈，妈妈。乌龟笑着说，你们的妈妈有白白的肚皮，穿着绿衣裳，唱起歌来呱呱呱。小蝌蚪游到池塘边，看见一只青蛙坐在圆圆的荷叶上唱歌。小蝌蚪又游过去问，青蛙笑着说，我就是你们的妈妈呀。池塘，池塘。蝌蚪，蝌蚪。嘴，嘴。金，金。阔，阔。乌龟，乌龟。长，长。河，河。游，游。睡美人。从前，有个国王和王后生了个漂亮的女儿。国王十分高兴，请来了七个法力高强的女巫为公主祈福。国王用七个金盘子招待他们。有一位老女巫被国王忘记请了。那位老女巫因此诅咒公主在15岁那年被纺锤扎死。一个女巫马上说，公主不会死，只会沉睡100年。为了让女儿免遭不幸，国王下令烧毁了全国的纺锤。公主15岁那天，看到一个老婆婆正在纺线。公主想拿起纺锤纺纱，刚一碰到纺锤，就倒在地上沉沉睡去了。100年后，有个王子来到古塔，吻醒了沉睡中的公主。最后，王子和公主举行了盛大的婚礼，过着幸福美满的生活。祈福，祈福。因此，因此。
诅咒，诅咒。沉睡，沉睡。悔，悔。野天鹅。从前有个国王，他有11个儿子和一个叫艾丽莎的小女儿。不久，王后病死了，国王娶了一个女巫当王后。一天，王后把艾丽莎送给了农夫，又把11个王子变成了野天鹅。艾丽莎历尽千辛万苦，终于找到了哥哥们。一位仙女在梦中对她说，要救你哥哥，必须用钱麻织成衣服给他们穿。一天，年轻的国王在森林里发现了艾丽莎，就娶她当了王后。每到深夜，艾丽莎就悄悄地采集钱麻织衣服。国王发现后，以为她是女巫，觉得非常伤心。艾丽莎被士兵们拉出房间，推上马车，送往刑场。这时，天空中飞来了11只天鹅，艾丽莎把织好的衣服抛向天鹅。转眼间，所有的天鹅都变成了王子。国王终于知道了真相。爱，爱。杀，杀。巫，巫。野，野。历尽，历尽。钱麻，钱麻。采集，采集。行，行。抛，抛。龟兔赛跑。一天，兔子对乌龟说，咱们来赛跑吧。乌龟瞪着一双小眼睛，不理睬它。兔子就笑话乌龟，乌龟生气地说，比就比。兔子说，咱们从这儿起跑，看谁先跑到那边山脚的那棵大树下。兔子一会儿就不见了，回头一看，乌龟才爬了一小段路。兔子觉得自己赢定了，居然睡起了大觉。乌龟爬呀爬呀，累得满头大汗。乌龟知道兔子跑得比自己快，
自己只有不停地往前爬才有可能赢。兔子醒来后一看，乌龟已经爬到大树底下了。兔子急忙赶上去，可已经晚了，乌龟胜利了。赛跑，赛跑，蹬，蹬，踩，踩，脚，脚，爬，爬，断，断，路，路，赢，赢，累，累，停，停，往，往。Thanks for watching. Don't forget to like, comment, and subscribe.